谢总，听说我们要去天津办展会呀、你怎么消息这么灵通？我是小灵通啊，哦我也想去。你去干嘛？我要去给天津的拜拜加油，要看他跳水。然后有一句话说得好，一步天津城，半步近代史。我还要去吃天津的狗不理包子，还有天津的麻花，还有天津的好吃的，特别是那个绿豆味的那个。啊，你不要说了，不要说，你说的我都饿了。我们这次去天津，我们是参加展会，不是去那里看拜拜跳水。啊，这样子啊，那好吧。哎，快，等，干嘛？不是，我们这次去天津，就打算这么空手去见我们的粉丝啊？那你准备了什么吗？准备什么？啊，就是我手上这个中回甘，成功在手，报复必定成功哦。这是我们新品，这个可以。这个叫玲珑款的吊箱，小巧又玲珑，非常的适合。还有我们火烈鸟的路亚杆，全系列的，可以打比赛的这一种。就总之，我们这次带了非常多的新品，都是新的。对呀，不能空手去，对不对？哦。然后也跟大家说一下我们的展会啊，你到那边去，线下到我们那边还有小惊喜哦。啊，地址在哪里呢？在天津国际会展中心，我们的展位在 S9-178号展厅。对，是的到那边会有小惊喜啊。时间你知道在什么时候吗2月29到3月3。对，加料尼很多新品全面上市，对，所以那一天千万不要错过啊！我们在那边等你哦。等你们。